你去恶妖四处打听，人尽皆知。这埋怨的妖跟我同命相连，接近不了平津城，又不属于妖域，全是为了生路。清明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秦明的血统可是百年难遇，天地间只有他能数还妖怪。是神与主人同生共死，你答应过我要与我生死与共，永不背叛。你对秦明的执念我懂，但我与我的执念他是半人半妖，身上流着妖血。我不是曾经是你让我得见妖力的玄妙。就在今日，众式神需舍命作战。这样就想挡住我？你现在成了心无归处的怪物，或许我的庭院可以收留你。